今日分享一個簡單美味嘅蔥油雞片。喺一煲1000cc 嘅凍水裏邊，加入15g 嘅蔥段同埋15g 嘅薑片，350g 無骨嘅雞胸肉，60ml 嘅米酒，蓋好大火煮滾。滾起之後熄火，留喺個爐上邊燜10分鐘，取出切片。小鍋裏邊加入2湯匙油，油熱15g 嘅青蔥粒，煎香20秒。2湯匙味淋，1湯匙生抽，1湯匙椰汁，攪勻煮滾，淋喺切好嘅雞片上邊就做好啦。